修行学佛能够帮助我们清净身口意三业。大众以为修行是清净的，故执着在清净呈现的外相上。然而卢正贤老师开示，学佛要清净身口意。学佛成就佛菩提道，简单说有分在家修行与出家修行。一般在家学佛人对于学佛的观念，多是认为以清净清修称之为修行，以为只要离开妄念，保持无有念头，那就是修行成道。甚至认为已经结婚的人应该要像出家人一般夫妻分房，才是达到清净修行的水平。所以把家庭生活环境即分为形成修道的场所，自己错误执着，要求一家大小配合，自己称为修行人，其实是要求别人跟自己做一样的修行态度。在这种情况下，惹恼配偶、家亲眷属等众，因此家人等众对于真正的修行成就佛道的错误误解更深，导致家人等众反弹。当然对于修行二字误解为抛家弃子离尘俗才能成就道业，误会佛道修行的知见，当然对于学佛二字更有成见了。真正佛子应该要建立正确学佛的知见，对于学佛修行要在自己的身口意中清净。其实成就菩萨道贵在心地清净中显现，譬如随顺众生因缘，不勉强一切有情众，不强求，不责难一切有情，对家人与外面的人一样爱护，以商量、讨论、关怀应对，自己先修学安忍，忍于一切逆境，忍就是接受，接受目前与你不同想法的有情众，才是真佛弟子接引出机学人的基本啊。修行不是抛家弃子，而是在生活上展现心地的清净。十方新闻胡家轩、曾千俊、高雄采访报道。